因为呢，这个台风外围造成共伴效应啊，所以造成致灾性豪雨。上礼拜就讲会致灾性豪雨啊，那本来是说从你今天开始，就没想到昨天就来了啊。然后呢，苏贞昌跟柯P互呛啊，那到底呛什么呢？哦，我们看啊，苏贞昌意思说呢，说你还柯文哲，你还南下浮选，首长要坚守岗位，人命比选举重要，你到处浮选，浮选什么啊？那同时呢，黄珊珊到康乐隧道，陈时中、蒋万安呢也都到了现场去关心，因为康乐隧道好像是啊、哦，这个有崩塌了哈。那有些人可能被堵了哈。那另外呢，这个柯文哲说：“你骂我，你们平常不训练啊，在一起那边耍官威，你大声叫，大声叫，叫骂我骂什么啊、哦？那而且呢，他说你苏贞昌太弱了嘛。”哦，这是什么时代的医化时代？你还每天坐镇在防灾中心给人家看，对不对？还需要坐镇在防灾中心吗？到底讲哪里都可以指挥啊？哦，那另外呢，这个民进党团就开始讽刺柯文哲说，我们在找寻台北市长，台北市长在哪里啊？啊，柯文哲说，我无所不在，我在这里，就把那个吵成一团啊、哦。那另外呢，柯文哲今天临时去视察水门了，柯文哲说。我无所不知啊，你们都要看我对吧？我就出来给你们看看啊，这叫做作秀的说明，作秀就来作秀啊，作秀给你看啊。我觉得第一，柯文哲很喜欢用所谓的这个名词，建立名词来解决危机哦。你有发现他每次遇到问题的时候，他说我们一定要建立制度，我们一定要建立制度。但是坦白讲，防灾这个制度一定是有的啊。所以请问一下，第一，台北市灾害应变中心在强化三级开设的时候，这个时间点是16号的下午3点，这个时间。所以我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到一件事情，就是确实，不管是台北市政府或中央政府，对于这一次的这一个突然出现的台风跟这个雨量，我认为大家都有疏失，应该说大家都低估了这样子的一个情况。只是在低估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余的时候，你瞬间你到下午3点，你紧急做强化三级开设的时候，4点其实对不起，整个河堤就已经拜拜了，就已经完全不见了。所以在这样的一个过程里面，你可以看到就是首长的应变，我们是不是真的因为选举的关系，所以首长在这个地方，大家对于所谓的这个预测都出现了很大的这样的一个问题。所以我觉得重点其实坦白讲，确实人在哪里没有那么重要，但重点是你所讲的这个制度，对不起柯市长，你8年了，你已经要卸任了。如果你今天针对所谓的灾害应变中心跟我们面对所谓的强大的豪雨，然后我们今天出来视察的时候，你讲说我们要建立制度，那8年了，我们要建立什么制度？这个问题就很大。所以解决问题的方法很简单嘛，我们到底哪里出现了疏漏？今天这件事情，我认为一定是什么？一定是因为雨量预测，一定是因为雨量预测的问题，我们没有及时的掌握。那为什么没有及时掌握？是中央的问题还是地方的问题？然后针对各地原本所谓的潜势灾区，就有可能会发生这个变动的状况，特别是像走山这样子，包括康乐隧道这些部分，我们针对这几个比较有可能出现的这些部分，我们过去其实都有做防灾演习，包括我所在的文山区，我们针对很多有可能出现危机的地方，我们都有做过演习跟相关的这个过程。那是否在这个地方到底有没有 monitor 说，当雨量超过一定程度的时候，这几个亮点我们必须要特别的去注意？我相信是没有的，才会出现现在这样的一个状况，就是包括水门测的时候也来不及，包括很多在清理这个过程当中，我们遇到这样的一个状况，大家会发现紧急的去做这样的一个部分，包括三级开设，强化三级开设到3点才开始宣布，那这些部分是不是因为首长不在而没有启动，还是因为制度没有建立而发生的这样的一个状况？我觉得是否也可以出来说明清楚啊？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